大家好，我是尔灿。这个视频和各位分享一个我小的时候玩的游戏，是一款 FC 平台的高尔夫游戏。我玩的是76合一卡带的版本。我还记得当时在玩这款游戏的时候，也是一个暑假，是一个小学的暑假。那天吃的是卷馅肉饼，我爸妈出门去饭店买肉饼，让我一块去，我嫌热没去。我自己一个人躲在家里玩游戏，那几天玩的就是这款高尔夫。这盘76合一的卡带没有一个重复的游戏，也没有教程，只能靠自己一个一个的去尝试。玩到这个游戏的时候，这盘卡带的很多游戏都被我开发过了，都会玩了，唯独剩几个体育类的游戏还没有玩，其中有一款就是高尔夫，还有一个是棒球，因为不会玩，身边的同学他们也不会玩。就拿这款高尔夫游戏来说，在没有教程的情况下，也不知道具体规则，那怎么玩呢？后来通过不断的摸索，才找到了这个游戏的玩法。其实这款游戏的规则很简单，目的只有一个，把球打到洞里，用的杆数越少越好。这个杆是可以选择的，通过上下选择杆，因为全是英文，另外也不懂什么是高尔夫，所以说就不懂这个杆该怎么选。默认的是 1W， 我感觉那个杆是能打得最远的，这个操作还是挺麻烦的。下面这是力量格，这个力量格的正中心或者偏右的位置有一个白色的格，那是启动格。先按一下手柄按键，它会启动向左走。这个白色的三角，这个光标移动到左侧，那是力量的最大值，然后再回到这个白点，再按一下，一共需要按三下。第一下是启动，第二下确定它的力量，第三下我感觉是确定它的准确度。这是这款游戏的精髓，关于怎么操纵这个游标。如果不想使用最大力气，其实最大力气是最容易的，因为它的距离最长，最好控制。如果想使用三分之一的力气，反而不太容易，因为三分之一的力气它很短，所以第三下不容易按到那个白点上。第一下是启动，第二下是力气，第三下我感觉是准确度。这是关于操控的，然后还有一个是关于高尔夫球杆的选择。默认 1W 是最长远距离的，如果球掉到坑里，那个黄色的区域掉到坑里，这个声音会不一样。你用正常的杆是把它打不出来的，需要用那种跳球，像挖耳勺一样给它挖出来，需要打一个高球，这样就需要打高球的杆。一个是长远距离的杆，一个是打高球的杆，还有一个是进入那个目标区。进入目标区以后，它会锁定球杆，那个球杆它可以比较精准的控制力度和方向。操控上就是这么多，这也是我自己研究出来的，后来也没看过教程，和各位分享一下。另外我们在打这个的时候还要注意风向跟风速。这款游戏我也很多年都没玩了，今天玩了一把，没想到还过了这么多关。虽然用的杆数多一些，但是还体验了这么多画面，我记得我小的时候还从来没体验过这么多画面，估计也就五六个就算多的了，可能是长大了，操控更稳定了。好了，这个游戏就分享到这里，我是尔灿，我们下次见。
Mm-hmm.